本值得推荐的书，一本值得推荐的书。我要推荐的书是《早安豆浆店》。这本书中有许多小故事，而这些故事中又富含着许多道理。而这些道理虽然简单，但是一般人却常常做不到。这本书正是提醒我们，不能只是口头说说，却未身体力行的。书中提到的道理包括守约、专注、关怀、说好话和有句话等等。现代社会最大的缺失就是忽略了品德教育。在人人重视品德教育的社会里，生活才会更安全、更幸福，能有更快乐的人生。书中的故事有很多，但我认为最具代表性的就是周末计划了。这个故事是写一个学生因功课繁多而心烦气躁，但他突然发现若做好一份计划表，然后再去实行它，那么就可以空出时间做其他事。这个故事是提醒我们，凡事都要事先计划好，才不会到时候毫无头绪，完全不知道怎么做。而这正是许多小学生的写照，暑假结束前一个礼拜再做作业就好了，但真正到了那一天却写不完。其实就像蚂蚁和蟋蟀一样，只是看你想先苦后甘或先甘后苦罢了。这本书的特点就是利用故事中的角色去诠释他所要表达的道理。透过这些故事，道理自然显得浅显易懂。但若直接说道理，却又显得乏味无趣。所以不喜欢听别人碎碎念的人，我十分推荐这本书。书中的道理就像回音一样回荡在耳边。虽然我已经阅读过这一本书了，但每晚还是会去翻一翻看一看，那么道理就会深深烙印在脑中。在做任何事之前，或许对事情也会有帮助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